快递这个行业正常的是没有休息的。你好，京东快递。哎，大哥，拿昨天的那个是发四川的那个吗？每个配送员他有自己的区域，我还是尽量保持在岗位。慢，好，慢点啊，别掉了。我叫张继全，入职京东呢已经有七年了，所负责的区域呢是在朝阳区小红门这边，做专职的揽收啊、配送这个方面的业务。这么多呀？比昨天的量大呀？是不是早上来车了？我们来的时候都已经降了。这司机也够早的。现在的话，因为是促销期间嘛，明显的感觉到货量确实大，比平时的件量可能说一天多个一百单，或者说是多个五六十单，都是非常正常的。上班时间都会提前到一个小时，甚至到两个小时。我们正常上班就是在六点嘛，前两天上班的点都是调整到了早上的五点半，下午三点，然后还有一波这个分货。但大促的时候，他会根据货量，可能会不间断的来车，根据自己，然后可能说送完了就回来。我确实非常累，而是中间是不停，是压根歇不着的。回到家以后累的就是可能说脸也不洗，有可能就睡着了。但是工资也是非常的高的，啊，可以说比平时的能多个一大半。像我配送的这个区域呢，它的揽收件比较多，最大的就是在这个城关城汽配城市场，他们所发的这些货的话都是，汽车配件。如果说最重的货，那就是发动机了。你像一个四缸的发动机的话，它大概是在100公斤左右；六缸的话是在140到150这样。没有三四个人是抬不动的。在2020年的时候呢，是揽件的金额应该是在100万左右吧。然后那年的话是做了华北第一，然后公司奖励了一辆小汽车，这真的就是意外之喜。后来公司呢也是举行了一个发车仪式，带着我们去 4S 店提的这辆车。快递这个行业的话，正常的是没有休息的，每个配送员他有自己的区域，然后我还是尽量的就是保持在岗位。我爸妈是做环卫工作的，大概四五点就得起，他们特别能吃苦。从小他们给我的感应就是，咱们凭自己的劳动力去挣钱，不偷不抢就挺好。我从小也是不怕吃苦，所以说我觉得能通过我自己的能力去多挣一些钱，我就挺开心。未来的话，我肯定会继续选择这份工作，因为我个人也比较喜欢天天骑着小车这走走那走走，没有想着说离开这份行业，感觉快递还是我最舒服的一份工作。